晚上时间点来到了2024年11月6号，我们智博团长今天已经上线了哈，但是由于今天就是车子呢是停在来不及回到家哈，车停在田野的边边哈，我想其实在这样的情况下，它就不开镜头了。那我们就直接来邀请智博团长这边来为大家做开讲喽。Hello，智博团长辛苦哎，各位了。伙伴，大家晚这安。么拼命的还为哎，谢谢我来开大家今讲哈。天上线继续来聆听我们丛林奇谈漫谈，丛林奇谈的漫谈哈。那今天呢要开讲的是我们东方出版社丛林奇谈157页这个章序呢是被俘的毛克利。毛克利已经被俘虏到所谓的西洋的坟墓后，就是古时候先人所建造的一个王国的一个城堡了。那他被俘到这边已经大概有一段时间了哈。当然到了一个地方的话，首先要解决的，当然说实在就是饮食的问题嘛哈。那被俘的毛克利呢现在来到这边的时候这一章要讲的就是从他开始非常饥饿来讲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那他在这里也不晓得这些猴子呢会拿什么样的食物来给他共用哦。那所以说一开始的话，他真的是非常的饥饿难耐，然后就会也会跟这些猴子呢要食物哦，希望他们可以呢拿一些食物来给他吃，然后来解决这样的一个生理的一个问题。然后呢猴子们事实上他们真的都非常非常的厉害，因为他们找食物可以讲说都有非常非常的这样的一个技能。那这些猴子呢，事实上都有一定的了解就是在森林里面大概哪时候就有一些什么样的食物可以去采摘或者去找寻出来。那毛克利呢看着这些猴子呢每天呢都会摘采一些食物进来到这个废弃的这样的一个古墓里来，然后他就希望可以让他来使用那结果毛克利呢跟这些猴子要的时候，这些猴子呢真的就真的不晓得怎么样跟他做分享就对了那以我所了解的，猴子跟我们丛林里面的这一些动物们，大概都知道所谓的领域的问题。那所以说，猴子呢一定也非常的了解那毛克利呢跟他们要的时候他们都是爱给不给的所以说惹得毛克利呢非常的生气人呢事实上像动物也都一样到了饥饿的时候我们就有一种本领产生，那就是我们所谓的嗅觉就是这个嗅觉就会很灵敏，然后再来就是那种饥饿感，说实在会强迫我们自己的生理自己去找寻可以吃的食物。那所以说毛克利呢跟这些猴子们要，这些猴子们要给不给，然后也惹得毛克利呢非常非常的生气但是呢毛克利呢饥饿了这么多的这时间呢，事实上浑身呢真的也都有气无力因为饥饿的感觉嘛我感觉像猴子们他们一天大概可以吃的东西大概有一定的分量，不管他有没有吃饱，他都一定会去找食物或者是一些作物然后来吃。
那他不吃的，他大概他也会去把它浪费掉。啊，在这边的话，我必须要跟各位讲的就是说，猴子的破坏力真的是非常的强哦。包含事实上，像我们现在我们台湾哦，因为台湾猕猴也受到保护嘛哦，那所以说近年来事实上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森林里面哦，我们台湾自己本身的森林里面，包含比较浅山的有一些农作啊，像香蕉最近的橘子哦，或者是一些竹笋之类的哦，像我太太他们那边的竹山那边的，事实上连竹子他们也都会自己去挖来吃哦，不吃的他们甚至也都会搞破坏哦，所以说让农民都苦不堪言哦，抓也不能抓哦，然后不晓得要怎么样来防范他们哦这样的一个举动哦，那所以说真的对我们的破坏环境破坏，事实上已经也很大了。那毛克利呢跟他们要，然后他们也不肯给，然后呢就这样子的僵持的这样的一段时间。那毛克利呢曾经呢博鲁老师有教他所谓的森林的密语哦，如果你要到一个地方去找食物，那你必须跟这个领域里面的动物哦，或者是环境，然后做友善的、礼貌的一个问答哦，就是我可以来到这边吗？然后我可以来这边找寻食物吗？然后如果我找寻到的这些食物，那我也愿意呢提供分享给大家哦。那像这样的一个丛林密语跟一个丛林里面的礼貌，然后博鲁教导的哦，事实上他都有做哦。然后他在这样的一个寻找哦，这样的一个寻找或多或少真的也都会被他所找寻到一些食物食材，那来供他在这边食用。这里面这一章最主要还是在讲说他在这边跟猴子们的冲突哦，虽然他被俘了哦，但是这个猴子们呢，事实上也都不是很愿意哦，就是来供养他，只是希望说是他可以跟他们在一起而已哦。那所以说这里面就有很多的争执。那猴子们呢，事实上在他们的行为里面，事实上都是非常的不安分的哦。有时候都会跟毛克利呢就是有一些肢体上的冲突，然后呢，因为食物上的关系嘛，然后就会有一种所谓的肢体上的一些冲突产生。那这种的产生呢，事实上都是猴子们本身它的天性哦。我曾经有听过一则故事，就是说有一个和尚要过一个河，然后嗯，然后他呢要搭船过河，然后他碰到一只蝎子，然后呃他他明明就知道这个蝎子是会蛰人的哦，而且我们也知道蝎子是有毒的，但是这个蝎子呢就跟这个和尚讲说，只要你我们可以一起渡河，然后让我搭你的船。那和尚都是慈悲的哦，他就是认为说不然我们就一起过河也 OK， 那就一起乘船。那真的也没有想到在乘船的这个同时，这只蝎子真的还是蛰了这个和尚。那和尚呢，就告诉了这个蝎子说：你不是在坐船之前跟我讲说你是不蛰我的吗？那蝎子就跟他讲说，也不是我愿意蛰你，而是我真的就是
会这样子做哦。这一种的话天性啊，那猴子的话跟毛克利的一个相处，好像也都有这样的一个情境啊。他们本来是要带毛克利回去当代王的，那跟他们在一起，那成为森林里面至高无上的的一个高等动物吧，哦，然后让毛克利呢可以带领他们。那结果毛克利的想法上，真的觉得他们都不是这个样子的哦。那所以说，毛克利呢，在这一段这个讲述，这一章节里面的话，最主要是跟他讲说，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如何去跟人家相处，那如何去跟人家维持关系。那这猴子们呢，对毛克利真的是不是很友善哦，非常的友善。那只是一直的跟毛克利讲说，如果你可以跟我们在一起的话来讲的话，我们是怎么样的一个伟大，而且我们是在森林里面所有的飞行走兽里面我们的智商也好我们的各方面都是第一的哦。但是毛克利呢，真的都很不以为然，都觉得根本都不是这样子的哦。那结果呢，可能就变成了各说各话猴子们呢，只要一群在一起的时候，说实在就可以吵到就是翻天覆地哦不知休止。那毛克利呢，常常都被他们吵得真的都受不了简直是说实在觉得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都不是他可以长久来居住或者是来待的一个地方一直都是会想着说要怎样来离开这个地方跟这些猴子们呢，真的是无法成为一个团体。那饥饿呢，总是还是要去处理的那毛克利呢，在这个章节里面呢，他讲得非常的清楚就是说，他是怎么样的利用他的本领然后怎样去得到老师所教的这一些本领，然后让他可以在这里面呢可以独立自主应该是这样讲，因为就变成了毛克利他有自己的想法，然后也验证了博鲁老师呢当时在上课时候跟他所讲的这一个猴子是多么的卑劣，那多么的令人讨厌的一种动物。那所以说呢他就也真的因为有这样的一个经历，然后能更了解到真的猴子是怎么样的一个动物就是这些班大洛们。那同时呢这个呢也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然后让毛克利呢能自己审视审视，然后也等待黑豹巴西拉呢跟大蟒蛇卡阿呢他们的到来。那当然呢他的老师还有蟒蛇卡阿呢，事实上已经也到了这个本墓这个城堡的周边一直在观察着我们这里面的环境如何来想来策划如何去解救毛克利。那这个部分这一个章节里面我觉得如果我们跟孩子们在谈论这个的时候，我觉得可以先从所谓的饥饿强调多强调一下所谓的饥饿这样的一个感觉那如果将来有一天
他在自己一个人在家里面然后爸爸妈妈如果都不在的时候，他有没有办法有这个能力来解决他的这样的一个饮食的一个问题反而变成让孩子们可以去学这些本领，或者是意会到如果可以的话我在团集会的时候，我大概会跟他们讲到这里的时候会就是回问他们，就是说你们有没有在家里面自己做过菜，或者是煮过些什么东西然后来自己来吃那我觉得孩子们有些真的是蛮不错的因为已经国小3、4、5、6年级了嘛大概有一些他们大概都会有做过自己烹饪来吃的最简单的是泡面嘛，对吧？所以说孩子们当然泡个面然后煮个所谓的满蛋全席或者是他们可以去做一些他们可以做的。我甚至团里面还有一个孩子们说，爸爸妈妈不在的时候，他们自己会做面疙瘩来吃面疙瘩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吃过，但是我觉得这个孩子说在他跟我分享的时候，我就觉得可能他妈妈在做的时候，他都有在旁边在观察妈妈怎样去烹饪这些食物。那把这个饥饿的这样的一个教导然后来做一些引述，甚至说如果孩子们真的可以的话像乡下的小孩子我们都希望说是在他会懂得什么样的植物他可以去采摘，自己来烹饪，自己来处理我记得我很小的时候，有一次拉肚子那我也是听我姐姐跟我讲的也不是大人跟我讲的，而是我姐姐跟我讲说，可以去摘芭乐心就是它的那个粗苗，因为那时候拉肚子，然后有一点难过，然后我姐姐可能她因为也可能有阿公阿嬷教她。然后那一天我记得大人都不在，那我姐姐就叫我说，你可以去摘几叶的那个芭乐心然后去摘下来，然后含在嘴巴里面嚼一嚼，然后吃，然后就可以延缓这样子的一个情况。真的我印象就很深刻，我觉得真的好像真的很管用那所以说有一些事实上生活上或者是一些尝试上如果可以分享，那真的是最好的因为这一些可能都是一些长者日以月计以来的一些经验，然后的一种传递我觉得现在孩子可能都没有这种机会了就像前几集我们私下聊的时候说有一种植物真的非常不错那个龙葵欧利亚菜我相信说实在大家应该也都知道这种植物的话，事实上真的蛮管用的像清热解火清热然后退火，然后又可以增加我们免疫抗体等等像这种野菜到处都是这种野菜的话烹饪的话也非常的简单只要烫一下就可以食用所以说我感觉我们可以给孩子们的东西，如果可以更丰富的一些，然后更自然一些反而更好所以说在这一篇里面的话，我觉得我们在跟孩子们在做这样的一个话题的时候的一个故事的一个分解的时候可以把这些尝试生活常识，然后带给孩子们，我相信应该也蛮不错。那如果环境上如果有这样的一个植物
那我想都可以去实作看看实作看看，我们可以带孩子们去多做了解。当然，幼童军跟童军的话还是有一定的差别幼童军的话比较没有在做所谓的植物辨识这个部分，但是到童军的阶段的话植物辨识变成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童军技能那幼童军我们应该是要怎么样来引导我反而说实在比较重要在这个章节里面我希望是可以这样子的那再来我们就谈到162页好了。162页的话是肉搏，我感觉最残酷的话就是肉搏那我们都不希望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发生，因为肉搏的话是真的是一个很不明理明智的，而且的话是非常没有文化的一种我都跟孩子们在讲，斗殴、动手、打人这些真的都是不怎么好的一种行为，而且是应该是可以被唾弃的讲到这边肉搏就是代表因为巴西拉跟博鲁，然后跟卡阿他们已经在城堡的围墙旁边就是在周围已经陆陆续续在观察，那如何的来营救毛克利那在这个前提里面，事实上我们童军里面有所谓的一个潜行跟追踪跟观察的童军技能那在幼童军的话来讲的话，这个只是粗略的跟孩子们讲那当然打架的一开始就一定会非常的暴躁，非常的躁动嘛那你说不出声音那是不可能的但是这个时候就只有一个动物就是他们3个里面就是只有一种动物它一定会发出声音那这只动物可能就是你们都猜想得到因为它都必须要吐舌头，所以说它就会有一种声音产生所以说也让他们感觉到非常的紧张他们都希望说实在他尽量不要发出这样的一个声音出来，然后呢可以很隐秘的来观察里面的状况。那你们大家都知道蛇它图隐性的话来讲的话，大概就是一种探测也是一种追踪，一种先天性的一种本领那所以说卡阿在这边吐出蛇信的时候让他们也觉得说实在的，这一场战争这场激战会是有多么的残酷。然后他们发现这个城堡里面这个废弃的城堡里面，事实上猴子真的实在数不胜数超过100只，也有可能超过1000只以他们3位虽然各个武艺高强，然后本领呢也都是非常雄厚的，但是有这么多，他们要怎么样的来做一个袭击变成他们真的也是非常的可以讲非常的伤脑筋好了那所以说他们都一直在观察利用的地形地物然后从墙缝来看里面所有的一个马克就是班达洛他们的动静，那也顺便呢寻找一下毛克利到底是被藏在哪里从白天呢守到黑夜，然后月黑风高然后一样这样的一个实地的勘察。那他们心里面就想说，只能成功不能失败吧而且说实在的，在这样的一个陌生的环境里面然后他们一定要想好从哪里进从哪里出
然后打不过的时候应该怎么办？打得赢的时候要怎么样打？所以说这个都要在事前就已经自己要有一定的预判这就变成了是自己一定要有这样的一个先见之明吧。那一开始然后巴西拉呢就先冲出了因为巴西拉的动作都比较灵敏，而且比较活跃，而且它有非常锋利的爪子，然后跟它的龅牙，所以说它一开始的时候真的都是非常奋不顾身的往前直冲直撞，然后呢利用了它本身上的武器，然后呢跟这些猴子们就这样大打出手然后当然说实在的猴子真的也不是豹的对手，但是呢如果有几十只甚至几百只的猴子的时候，真的黑豹巴西拉也不可能是个对手因为毕竟猴子们是非常非常的众多的那所以说人家说猛虎不斗什么然后巴西拉呢当然拼杀了有一阵子然后博鲁呢，当然他身躯比较庞大，当然他的动作上都会比较迟钝一些但是呢，以博鲁呢，他的动作跟他的这样子的一个孔武有力的一个身材那当然也一开始的时候也是跟这些猴子们真的大战了好几个回合。那也真的伤害了很多这些猴子那这些猴子的话事实上也都不甘示弱还是继续的这样子的一波一波的来攻击博鲁。那当然大家呢一定都会有一定的受伤，那一定的一些伤口或者是鲜血溅出因为真的这样的一个攻击，然后这样的一个拼搏，然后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惨不忍睹啦然后有些生命呢也都会失去这个都是真的可以讲说非常的悲惨也不是我们大家可想预见的一些，所以说这个在这个章节里面，我希望说我们尽量的跟孩子们讲说，毕竟我们是比较有智慧的，而且比较有所谓的想法就是希望孩子们有时候真的要忍住了要忍住这种所谓的冲动或者是暴力我们尽量不要去鼓励这样的一个事情因为就像现在的战争也一样我们大家都知道的这样的一个生命逝去是真的不会回来，就以后就是不会再回来的真的要爱惜生命。那我们都希望在这个章节里面尽量的跟孩子们讲这些不必要的一些冲突，甚至说可以用一些别种的方式，所谓的妥协，或者是做最大的一些容忍然后来化解不必要的一些流血冲突甚至跟孩子们在讲说，有时候有些事情都会过去的也不用一直都放在心里面就可以
尽量的去释怀它，然后也希望说实在都可以站在别人的立场上多想想，然后不要这么的所谓的不讲理，那但是这一个肉搏事实上是逼不得已的吧，因为毛克利是被扶走的，而是他也不是愿意跟他们在一块的，那所以说就会有这样的一个冲突发生。毕竟动物嘛，然后当然他们的一个生命，这样的一个生命的一个应该是说这样的一个生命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本领一个本命就是如此因为他们就是必须要有这样子的一些兽性的一些行为，那所以说他们才会发生这样的一些事情那我们都希望我们人不要有这样的一些不必要的虽然我们人也是动物，但是动物本身的习性各方面生存方式事实上都跟我们人并不是很相同的当然我们人也是会有这些不好的行为，但是我们事实上都是可以来尽量去避免它的只是一念之间一念之间。那这里面这个章节的话来讲的话，讲到非常非常的多，而且把整个一个过程呢写的都很淋漓尽致然后让我们观看完之后我们就觉得说这样的一个过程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残酷的我都希望这个在孩子们的眼里面去看这一篇可以让孩子们去多了解那如果以我们游戏方面事实上也可以带入我们在团集会的时候做这个游戏最能去表现出来有哪一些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去尝试看看我们会玩的那一个游戏叫做可以玩什么就希望用这个游戏然后让孩子们去感觉一下，然后我突然觉得这个游戏的话来讲的话有好几种我也希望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去编排一些游戏然后可以来玩这些的再来的话是打胜仗打胜仗的话呢是一定的吧因为毛克利是主角，那一定会被老师们真的好好的营救嘛然后这个打胜仗也不算是真正的全部就可以这样安全的无恙的就可以离开了打了这场胜仗事实上是岌岌可危的我们有看过影片嘛这跟我们在书本里面的是不一样我们曾经有在一开讲的时候有放过那个影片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话，那我们这里面的话来讲的话，还可以讲到一个动物，那就是跟卡阿不一样的，还有一只另外的东西，另外的一只这个叫做
眼镜蛇王，是吧？好，如果大家有看过的话，这里面还有这一个。那我们在团集会的时候曾经有做过一个武器，这个武器叫做什么？有没有人知道？毛克利有一支武器，然后就是如果是木章基本训练的话来讲的话，他就希望用一条我们的领巾也好，或者是一个布也好，然后把它卷成条，然后摆在那边，就摆在距离大概10几步的地方，然后做一支什么东西，然后来打这个，大家有印象吗？知道毛克利的有一支武器叫什么？没人知道。这一支叫做什么？没有人知道。有没有人愿意反馈的？好，打这个眼镜蛇王哦。然后这个眼镜蛇王呢，是打胜仗的这一篇的一个主角。好，那这支东西的话，叫做按道理来讲的话，我们的专有名词的话是叫什么？这个，我刚好没有把它写进去哦。好，那打胜仗，那在这一篇里面的话，也可以好好的跟孩子们分享，然后就是这里面的一些情节。那希望的话就是这里面还有延伸到一开始的蝙蝠跟飞渊后，然后讲的也都蛮仔细的。好，那打胜仗的话，变成是森林里面的一个重要的事件哦，连巨象哈蒂都有听到这样的一个消息，然后呢让大家呢都了解到哦，森林里面有这样的一个重大的事情。OK。好，那今天大概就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样子的，因为很抱歉，因为今天比较忙，然后没有回到家，然后所以说手边的一些资料准备的一些东西都没有在身上，那所以说呢很抱歉今天真的不是讲得很好希望大家多多担待谢谢。那大概今天就这样子。那我们谢谢智博堂长今天给大家的分享哈，就是说实在也尽心尽力了哈，就是即便没办法就是在时间内抵达家里，那依然就是在靠在路边哈，就来上线来跟大家做这样子的一个分享，那非常感谢。今天呢，因为我觉得其实智博团长他现在是在路边了，那我们就不要再跟他多聊。今天我们就是请智博团长了，就好好的就是先早一点休息。那我们在下一场的时候呢，就是大家有要做就是相关的一些讨论交流的部分，我觉得我们在下一场再来开始。我想其实应该也不迟啊哈，智博团长。好，那好不好？就我想今天就这样子，真的，我觉得你在路边不要太久。那我们大家一样，就是拍个镜头来跟智博团长拍个记录照吧。好，那另外的伙伴有方便吗 ？Hello，Candice。对了。那我再拍照了3、1。谢谢观赏被学院讲座。
喜欢请按赞、订阅、分享，请给我们鼓励及支持。